这是我夏天的冰箱，这些冻好的冰块和水果冰球可以直接泡水喝。剩下的是我的宝藏冻水果，有了它们就可以在夏天无限续杯水果气泡水，还可以3分钟搞定各种口味的低卡水果冰淇淋。可以直接冻的水果有草莓、蓝莓和青提。需要给它们脱掉衣服再冻的水果有香蕉、橘子和荔枝，酸酸甜甜，冰沙口感太绝了。需要先把它片一下再冻的水果有芒果、奇异果、菠萝和柠檬。橙汁和葡萄汁可以加蜂蜜冻成水果冰球。柠檬和小青柠可以直接切块冻到冰块里，喝水的时候丢2块进去就是冰柠檬水。最后一种真的是超火的 VC 小炸弹，百香果柠檬蜜，做一些囤在冰箱里，真的再也不想买外面的奶茶了，可以直接冻在冰格或者小盒子里。这个夏天的快乐就齐活了。低卡水果冰淇淋的公式也在屏幕上啦。小时候想吃冰淇淋，我妈总是冻甜甜的水果给我吃，现在吃起自己做的水果冰淇淋，觉得比我妈做的好吃多了。快@你的男朋友或者闺蜜一起安排起来啦！